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电工建国。关于控制柜变频与公频的切换，我们今天呢就继续接着上个视频给朋友们分享一下。在上个视频中，我给朋友们画了一个公频变频它们的切换的依次电路图。在这个图中，朋友们可以看一下，左边这一部分是公频，右边这一部分是变频运行。那么在这个变频与公频切换的过程中，它使用了3个接收器，分别是 KM1、KM2 和 KM3。当 KM3 闭合的时候，电动机是公频运行；当 KM1、KM2 闭合的时候，这个时候 KM3 要释放。那么这个情况下就是变频运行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就看一下这个公频与变频它的切换，它的2次回路是如何实现的。在这个地方呢，我还是给朋友们画了一个示意图，朋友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这么简单的一个示意图。在这个图中，这个 SA 它就是一个转换开关。我们假设一下，这个 SA 这个编号，这是1，这个位置是2，这是3，这是4。如果是把这个 S1 打到这个变频位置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这个1、2就要导通。导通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里有2个接收器，分别是 KM1、KM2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这个地方 KM1、KM2。那么这2个接收器就马上吸合，吸合之后，这个变频器这个上面这部分就得到了电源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给变频器加这个信号或是感接点，来使变频器开始运行。那么这个过程它就是变频运行。那么在变频运行的过程中， KM1、KM2 它都吸合，吸合之后呢，它们的 B 点，朋友们看一下这个位置 KM1、KM2 这2个点要断开。所以呢，这个时候在变频运行的时候，这个公频它是无论如何也不会启动的，它们之间有这个互锁。如果是当这个变频器发生了故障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转换开关 SA 打到这个位置，就是3、4闭合，1、2断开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这个回路它就是一个公频运行的这个启动回路。对于 SB1 它就是一个停止按钮， SB2 它是一个启动按钮。那么 KM3 这个就是接收器，这个公频的接收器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这个位置 KM3， 这个 KM3 它是个公频的接收器。那么对于公频接收器 KM3， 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当 SB2 按钮按下去之后，这个公频这个接收器 KM3 就会马上吸合。吸合之后呢，这个 KM3 这个辅助受托这个点它也要闭合。它闭合之后就可以把这个按钮 SB2 给它自保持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这个 KM3 这个公频接收器就会长期的运行，这样呢就实现了电动机的这个公频这个运行。因此呢，对于这个变频器它的公频或者变频的切换电路，它的实质就是分别有2个启动回路，一个呢就是变频回路，一个呢就是公频回路，它们之间互相闭锁。所以呢，对于这个公频或者变频的切换，它就是这么简单。在这个地方呢，我只是给朋友们画了一下它的这个切换的原理示意图。实际上呢，在这个开关柜中，它还可以加一些这个灯光指示，你比如变频指示或者是公频指示，还可以再加一些运行或者是停止的指示灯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在这个地方就不再给朋友们赘述。